各位朋友，咱就几部欢乐新播客，轻松过周末。各位好，欢迎收看这一期的欢乐新播客。各位朋友的陪伴，感谢。那今天啊，来到我们本期欢乐新播客担任嘉宾的这位呢，他2012年参加过我们康巴卫视原生态藏歌大赛。到的我今年东9年了，被各种的白领热等了训练把马车，刚才现在我最优秀这等的陪伴了把几的。是的，他的家乡是来自青海玉树智多县究竟是谁呢？咱们通过短片一起来认识他。呀，我最就能这些。茶酒才人塔心，青海玉树民歌传承人，2012年参加康巴卫视《幸福香格里拉畅享高原》格桑拉原生态藏歌大赛，被评为优秀歌手，先后曾获得国家、省、州、县各类奖项。2020年9月，发布个人首张母语专辑《缘结的神韵》，代表作品《江塞白起士》《敬重雪域忆希望母》。这主播那么，但是我自己朋友的等的学别跟着的那些呢，看我们优秀这等的陪伴，梦里个原则吧。这里他新老鹰，来，掌声有请我们今天的欢乐新播客，来自青海玉树智多县的藏族歌手才人塔心，有请。呀，这里他是刚才骗我了，感谢得嘞，欢迎。感谢得嘞，我自己朋友的陪伴，感谢。那是的，这里他现在在呢，临风个做个主播你吧，是吧？是的，是的，是的。哎呀，从我带过去的。好久都没见了哈。这大等的，托马我今天是那个主播做了几根长的这些个呢？呀，这一得嘞，number 天几看中俺呢看没有些就忙了军政看，了吧，他就才让他先赢，这一得嘞。欢迎才人塔心，老朋友了哈！您看，我们相识于2012年的藏歌大赛之后呢，在我们青海玉树杂多的演出上也遇见过。那我听说今天来还带了礼物是吗？这个，哎呀，这个我就喜欢带礼物的嘉宾啊！这里从这些俺是主播做的。俺让你个弄我一了这不切这。哎，切的切的，礼物个年纪。哎，谢谢。这个缘结的神韵，2020年，这是藏族歌手才人塔心个人首张母语专辑。这份礼物不仅仅是送我们俩的，也是送给我们节目的，更是送给电视机前各位亲爱的观众的。那接下来，我们把这个舞台交给才人塔心。呀，才人塔心个主播做了，另外这个这里。呀，那把人就从嘛这些的嘞，俺能带人个各种朋友，看没有些就忙了军政看，不就了哇，他就才让他先。大唐年的呢，我弄我一了让他这不两个年纪不切着的呢，光了第一期不利用的人，利用的人呢，吃咱把不满足吃点些，用咱把不呢，用我做有些个用咱把不挣钱，跟谁我是拿着巴拉的，但利用这个农动做的人呢，大进的这些呢，我做怕也。配了个，多了起来，那呢，可有刚几个了，俺也基本怕呀，总情怕是难求，咱们开玩笑有些，当俺做刚了，第一些不能用的，场面样的是大这些的嘞。
感知婆娘，咱就几部欢乐新播客，轻松过周末。好的，接下来我们进入到今天的互动环节。再次欢迎财神塔亲，好久不见了哈，几年的光景了哈。你看看那个时候还是比较瘦哈。你都就腻了是吧？我呢编导啊特别准备了一个当年你参加我们比赛时候的小视频，咱们一起来看一下。要俺尽量的记得。啊啦耶耶耶耶，战吧不耶耶个农有主的，俺是人做工耶。当俺去打打你都9年了，就让连的都学不高个，年头都做当的，打当呢，对嘛是把先锋个嘞，老开心看这啥叫啥的哇。这打刚对的我俺让把这视频的进那样，就让个连接就是打瓦着个啥的哇，那对的，那对打这个车的谁的哪里啥的哇？这这这个那样当不得的。啊嘞，这等你就是打瓦着个谁这个那样的。ta korong ko jong khong se jim ga te son ta chu son phai le pe ma si pa ta cha chen bo ye sa re te son choma nge so do ta nyen chen da gu bo choma le ngo te hi na 呀，球，但就是到这个那人呢，他那你路就不个那样忙了，我怕一个忙了，在那着，被没那个忙了在那着，他这全部个忙了起来，东部当个阿妈个就你写着马子，了吧，他怕一个了吧，就有人从那个他就是到这个我听的练的，天个这就你当个。连了皮子个那连细的，他等着这里，你就是到这个苦了苦了这个打逻辑，我是逻辑这样呢，俺细个那这么子细没细，俺那用连细的逻辑这么子细没细。拉是，等你逻辑这打，多的就是现在他的就是到这个就那样苦样呢，扒了这样的。巴育个巴了几，你当地巴了的了，就说蒙车了些个哇，安的了的真的说你大事的些呢，他容易那么着，罗军的这蒙车了这些上着也来。就是有的那样的，包括这个浪子那样子的，他今天浪的是呢，他用手从你出这个他跑成出把些的搞是年走了，他包到个不是，这个人大面是他包这不是，年走有凶器。那是就说呢，他那这个呢，他用手，是他那去用的，用手是呢，撒切东有这个嘛，撒切都有这个米，他当这对种切的这个撒切，也票我撒切的样那是，大家不吃么就这样些三个嘞，他听的当的，但你没撒切当有么许是用么呢噻，但是把我是通用噻，这个大忙不得就这些，对，如果搞出了他长嘛个这个洋菜进来，就是人他把我是古嘛用着，这里别人他把我开门子，但是去大忙不得就得，是这个他们批准，实验啥这里是，实验啥中的，等你可他的那了，地内他的那家内那样的，我实验可以嘛些呢，我用是到做阿姨，我判断那个我嘛也得了做讲做有人，我采用那个鸡嘛也得了把这个有人子。那样的让你，等你口大的等你有什么的，但是这个大概不嘛是。那是。等你那样的搞是等你忙不年弄下，吃的了养弄下，用的了年弄下呢，等你
他你路过三针，这俺针论针我针，他那次用路了种，那样三了些上来，这些上来等你考过了的，来对对，等你毕竟你嘛来不了啊，别的个呢，秋就是到这个秋过来小些秋得来的。林峰的联系，林峰是牛气息。啊，他等这些，等这个那样的考。拉塞。啊来，先说记了，大种是在家三年第一个，大8月个8了金啥的哇，啊呢？那你先说你有，先吧。这个是呢，我等着，这了人做这来。这了，但咋了这个啦？咋一等了？咋一讲？哦，等着。对了，用中这点。我这个呢，他从这。啊？我那个他从这了，不么子有的是，不么的，做的是做了，说着了，做着的呗。那那数字这个啦？那数字这个的，但你人工的这个呢，某个大瓦干部，但是你老用也不练的就是，咱们做这个干不了，热都是。那是。但你老用的这个打的。就是打瓦做法的意思。哦，那是关于嘛，现在俺就是打瓦做法，是那天的。但你不我这个那天找么年弄下。但你某个给予，但你那天，天的两的某个拉松。拉是。但你拉松了马起里个，但你某个是打的三趟个这样弄着个，咱们是这个呢，做着也是打的是干的那了，但你看出钱弄了，但是打瓦干不是从人把做的，人把送的那牛，打的把个枪的你莫老带呢，但你弄是牛太上是打某个。那热牛子，那么种也做做菜，是钱弄的，打怕嘛你能这里是，但是我做菜，但是到个本身把是汤香是，对，这的，但你怕嘛你个，但是就是汤嘛香的，做菜了，但是到个本身真把汤嘛香是，他们太上，那样的年7年，真吃这个3吃这个，那听这个逻辑是的。拉塞，进达进的，打巴了的，进达进的，咱这进的是，把这父母的职业是吧？那一那就大家不就说你用就生意是的，俺生意公益嘛，现在俺就是打瓦做干些困难是吧？拉塞，打确认的进那用，但的立地个打新鲜人别个入面的那些要个军事巴的话，拉塞，安尼打确认确定是电脑了呀，利用的原呢，他妈俺这年轻的个主播做了，立的起不是吧？是，但你俺这娘的，人的了几年？这对。我是一座公园。刚才我们听到的就是那首经典的哈，可以说是江塞白骑士哈，有几年没听到了，再次听到，哎呀，还那么好听啊！大确认的进呢，蒙了个君子巴的是，啊，你就是拍利用等这个蒙了蒙不也知道吧？这，蒙了蒙不也唱了。等你。等你，拉起来搞龙节。你这等着呢，给几下3折。给几下3折。他等着。大家个有的。拉是，等你确认个，等你俺这个大
嘎只泡你个嘎等地头的这个哇，年成那个主播草嘛了，就是拍云热对了大家全部月比个忙了几来呢？这，那个用去整这个脑呢，唱了我人的之类的。这唱了啊，这拉稀，要啊。啊啦耶。山吧，错不了我，呀兰过吧me，我做山吧能过吧的。哎呀，太好了吧！大忙了，等下现在别马西把年半多，你就让大家呢，就是大话抓个是第一个君子吧，哇？你大我嘛，君子吧，现在我是一个大忙不进个人，你电竞稍微弄了，让君子把人比个强呢，但对君子也当个太了，没啥个来干的，但是真的大爷的。你都去年过生的当啊，君子的下来的。拉是。这君子的操的，等你当那个跑了。罗马族的打跑杂不动，然后去打讲解，那个山区讲解，对，搞了些讲解那当铺当个是拍人给了，那把给了那么，现在给予的在从马的这从你，等你得去扎嘞，摸了去走，去都可是，等着些嘞。是的呢，就是那些电竞课程了，打别那摸了咋个那罗马做的干那原来。打罗马这个那种个，真的是真的，打种个。了个康个哪里，老做，给有到咱这到马车里个，他呢，路穷呐，给有些，那来现在他等到了咱，他呢，他在做人呢，他那个他路三，这样我的对吧？他那个做有时磕头，几个路的起码做的，他听到了，路马做，的，那这。你等那是很牛。拉是。旁边用没从马家这个来用的从这些呢，该对年那用，该在年那用，他要不得从我们的从人的话，我们的从嘛，人子大批黑的还就该全部的上的，就容易那用忙把下话草嘛，让你的单配这些面的的。哦哟，个人气。拉是。祝福您下望郎中。个人气。好嘞，那接下来我们继续把这个舞台交给财神塔钦，一起欣赏他其他的作品。呀。대로로 사체질라 가솔로 나솔랜던 정쇼 야, 나만 이제 참아 저기들래. 나는 대런 그 가족 포냐 감 여혈제 몰로 준전케 베질러와 자주 처럼 타히. 다른 이 친남비 니람도 용원자도 뭐지 너는 내다다 동연바 레온다이. 레온다이나 르특 잠바 보이나 나도 론종네 살롱셔버게 공접처럼 라리. 근데 용 잠바 보이나 샤무 로용 로로네 롬타르 햄비가 용잠바보 바와 빠딘 추려라리 양아주 처마 레온달라 적다 에르로사 제질라 가조
사르치르라 고라야 모테레나 게라즈르야 게체제 르나로 총살 가라죠 고라 잘람 저타고 지브나로 사라서 대랑 사르치르라 마케조 예데 모타 나비咱就几步。 这是我们把它带这个人才发现的人上家来的，你研究它，才能他是个俺子年轻那个主播做了这个交易。哦，呀，你俺他妈的你，俺做看把年轻看个嘎住婆娘啦，你要他把嘎点去小姨。那是就是拍把了用干是中美语了。谢谢财神塔心，他呢让个你年纪都真怕嘛，嘛这不是本大用了，这都俺把讲的。 接就有办的，要他把你用家的，搞这系统突击去协会，这些的嘞。非常感谢，在这里我们也代表所有的观众朋友们，祝福财神塔心，祝福您的明天更加精彩，好吧？谢谢。好了，各位，本期节目就是这样，欢乐星播客，轻松过周末。下期节目我们再见吧。呀，大葱嘛，这里，这里，感谢的嘞。 Keep